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你们大文地产经纪 Artist 啊。那今天呢，就是非常的开心，我来到了 Metro Town 这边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即将上市的全新的一个楼花项目啊。那项目的名称呢，就是我后面这个大块的屏幕上面写的 Greenhouse。那这个开发商呢是 Concord Pacific。先来讲一下地理位置。那我们现在看到呢，就是可以说是一整个 Burnaby 的沙盘模型了。那我们看到眼前的建筑群呢，就是 Burnaby Metro Town 商圈。那对面是 Brentwood 的楼群啊。那右边呢，还有看到路虎整大块的公园绿地。我们回到 Metro Town 这边来看，那首先呢，这边呢就是 Metro Town 商城了。旁边我们可以看到的是 Crystal Mall。那这条呢就是天车线路。那这边是我们的 Kingsway 大道啊。那像这种实心的建筑呢，都是现有的或者正在盖的高楼，半透明的就是未来将会开发的项目。那其中我们看到发光的就是 Concord Pacific 正在开发的项目了。那像这边几栋呢，在 Kingsway 跟 Nelson 的交界，都是 Concord Metro Town 的项目，位于 Metro Town 的背那边。那这个呢是两个天车站的位置 ，Metro Town 跟 Patterson SkyTrain Station 啊。那至于我们这一次的项目 Greenhouse 呢，是一个独栋的高层建筑。那在 Central Park 的门口跟 Patterson 车站边上啊，那可以说下楼就是公园和天车站了，十分的方便。那这一次项目主打的就是这个望中带近的地点呢。那因为之前挺多客人其实想要买既可以贴近 Metro Town 商城，但又不想离得太过近的。那因为 Metro Town 附近的人流呢，真的是非常的多的。那这个项目所在的地理位置呢，步行到 Metro Town 呢，其实只需要10分钟的时间，也就是两个天车站之间的步行距离啊。那位置呢也会比较亲近一些，又靠近大自然。那公园里面呢也有非常多的不同的球场，有不同的步道可以锻炼身体，而且距离 Metro Town 商城呢也非常的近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回来先讲一下这个模型啊。Amenities 呢就集中是在1、2、3楼啊。那我们看到呢，我们大堂的入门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是我们的 lobby 的入口啊。那正对外面呢就是这个 Baker Avenue， 然后这边呢是 Olive Avenue。一个转弯过来，一个内街了，等于是 Baker Avenue。然后我们看到1楼呢，基本上是蛮多这种 water feature 啊，然后有一些绿植啊，蛮多的绿化这样子，就是非常的漂亮的。然后1楼呢会有什么 amenities 呢？除了我们这边的大堂啦。然后我们这边呢，就是有一些休息区，有室外的跟室内的一些休息区啊。好，我们看到这边的位置，1楼呢就是有会议室啦，然后有一些桌子椅子啊，然后有一个像办公室这样的办公的区域啊。会议室的楼上呢，就是有一个蛮大的一个健身房，在它2楼这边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这个 corner 的位置呢，我们有一个麻将房在这边。麻将房，然后旁边呢就是一个唱 K 的房啊，就是 Concord 的有蛮多 building 的都有一个唱 K 房，我觉得这个蛮好玩的。唱 K 房的楼上呢就是一个乒乓球室，然后呢看到这个刚才讲的这个 lobby 呢，其实是一个 double height 的高度啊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呢，2楼的部分呢有一个瑜伽教室 ，OK， 瑜伽教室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到呢，这边呢就是我们的parking 的入口了，那是会在这个侧面有一个 lane， 从这个 Baker Avenue 进来呢，然后到这边呢就是一个入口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3楼的部分呢，那3楼的部分呢，集中的就是我们有 hot tub 啦。2楼呢这边是有一个户外的露台休息区，我们看到这边呢就是他们有一个 social lounge 啦，然后里面会有 full size 的 kitchen 啦，然后有蛮多的座椅啊，这样子可以跟朋友在这边book 个时间开 party 也是蛮好的。然后这个地方呢就有一个室内的，我们看到有一个喷泉的地方。那到时候呢会做的是那种欧式的那种非常复古的那种宫廷的风格，我觉得个人是非常的喜欢的。然后我们这个 fountain 的后面呢，就是有一个蛮大的泳池，是室内泳池，在这个地方。在这个地方就有一个室内的泳池了。那其他设施呢，还有桑拿房、蒸汽房、狗狗冲凉房等等。
好，那再讲一下 residential 的部分。那这一次这个楼呢，就是一个独栋的 building 啊，那就不像Concord 其他的项目这样，就是有4、5个building 啊，就是整一个社区这样的。整个楼呢，就是全部都是自己的 residential 的，也会有一个 market rental， 但是 market rental 的楼呢，就是在旁边那个透明的那个 box 那边啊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未来会6、7层楼高吧的一个木结构的rental building， 但是呢，就会跟我们的主楼呢是全部完全是分开来的，就没有任何东西是在一块的。然后这一次的 residential 部分呢，就分为3个部分啊。4楼到37楼呢，就是我们的 Vista Collection 啊。那我们提供了有像1房，然后1房加 den 啊，然后会有2房、2房加 guest room 3房的选择啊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我们的38楼到42楼呢，就是我们的 Panorama 的 Sub Penthouse 的一个 collection 了。那一共就5层楼高，那主要呢都是大户型单位啊。那包括像有2房加 guest room 啦，然后3房或者3房加 den 的单位。最后一个部分呢，就是我们的顶层43楼，那就是我们的penthouse 的户型了。那户型呢，就是只有2种了，那就是2个都是3房的大单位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跟大家讲一下 Panorama 户型啊，跟 Vista 户型呢有什么不同？那首先看到的是 Panorama 户型的渲染图片啊，那这个是 Sierra 的 Color Scheme 选择。那这个设计呢，就是呼应了整个大楼的创意，非常的欧式风格的设计。白色的橱柜配备白色带有一点灰色纹路的 Engineer 人造石头台面啊，非常的大气。那值得注意的是呢，我们看到每一个橱柜面板呢都做有罗马柱风格啊，那包括了冰箱门啊、厨房岛台的两边和背面，非常的好看啊。那另外我们看到厨房顶柜上安装了有内嵌式的 LED 灯带，那下面呢有嵌入式的 Pot Light。那顶柜的柜门呢，也是欧式风格的玻璃柜门，那里面呢也会有灯光照明的。那再来，我们看到配合这一次欧式风格，那所有的五金都采用了金色。那除了水龙头，灶台上面还有另外一个也是金色的水龙头啊，那有点类似像独立屋的感觉了，那就不需要把锅端来端去，那可以直接在火炉上接水啊，超级方便的。那顺着往上看呢，就是抽油烟机了。那开发商呢也特地安装了定制的罩子啊，那使整个厨房看起来呢是更加的和谐美观。那不过注意的是呢，这个抽油烟机的 size 呢就会变成24寸的。那我们另外一个 Color Scheme 的户型呢，就会是全尺寸30寸的抽油烟机。那最后特别说一下厨房的电器啊。那这一次开发商呢将会使用顶级的 Wolf 和 Sub-Zero 的品牌搭配 Panorama 的户型。那这个级别的电器呢可以媲美温哥华downtown的豪华公寓了。那这一次的家电呢包括电冰箱，那4个炉头的天然气灶台，还有挂壁式的烤箱呢都会是30寸的。那洗碗机跟微波炉呢是24寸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卫生间的装修啊。那整体柜子呢保持了欧式的风格，那镜子呢也是有做镜柜的，那也有额外的隔层啊，可以放更多的东西，而且有内嵌的灯光照明。那跟厨房一样呢是 Engineer 的石头台面，那水池下面呢也有更多的柜子收纳东西。那除了水龙头之外呢，我们看到啊，跟厨房一样，柜门的把手呢也都是配备了是金色的。那我们看到 floor to ceiling 呢都铺有10大块的瓷砖呢，那包括了浴缸的表面也是铺了一样的瓷砖。那特别说一下，这次部分的户型的主卧浴室呢，也同时会有淋浴间跟浴缸啊。那我们这边看到可以先冲凉，然后再进去泡澡。那或者泡完澡呢，出来呢也可以冲干净身子啊，
非常方便。然后可能有些朋友呢就不太喜欢这种比较欧式的装修风格啊，那开发商呢还有另外一个 color scheme Legero 的选择啊，那这个风格呢就比较趋向于日系一点啊，那比较木纹一点的感觉。那特别是这个厨房的顶柜啊，一根根的木条结构的柜门呢，非常有日本设计的感觉。那其他柜门呢就是比较简单大气一点的。那五金配件搭配呢就会改成是银色的抽油烟机呢就没有搭配罩子了，但是呢会是全尺寸30寸的抽油烟机。然后我们看到的是同一个装修风格浴室的样子啊，采用的是白色跟木纹颜色搭配的柜门，那银色的五金配件，那其他的配备呢就跟之前那个 color scheme 的是非常的类似的。好，另外呢 Panorama 户型的楼底高度呢都是9尺高，那除了厨房呢会有部分是 drop ceiling 之外啊，那全屋呢都会铺设工程实木地板，那并且呢会配备有冷暖气、智能恒温器啊，那可最大化节能的同时呢提供最舒适的居家温度。那洗衣机方面呢，这次配备的会是 Miele 的洗衣跟干衣机。那 Panorama 户型呢也会配备有这个蒸汽衣柜 Steam Closet 啊，那可以帮助大家去消毒衣服啊、外套。户外的阳台部分呢都有铺设大块的瓷砖地板，那天花板呢也都会安装有这个 Radiant Heater 来提供暖气。那这次的阳台的围栏呢依然会采用半封闭式的围栏呢，但是会和之前的 Concord Metro Town 还有 Concord Brentwood 的设计呢会有所不同，就不是像以前这种推拉折叠式的，而是改成上下拉动的。但是在录制视频的今天呢，最终的样式呢还没有完全的确定下来。那之后如果有新的消息呢，会再跟大家做一个 update 这样子啊。那户型方面，Panorama 呢一共有5种户型啊 ，B6 跟 B7 的户型呢都是2房加客房。那 B6 户型呢是东北朝向，那室内面积呢是1100平方英尺，然后加上一个非常大的户外的空间呢，739平方英尺。那2个卧室呢都在大门的右边，客厅跟厨房还有客房呢在左边啊。那客房呢是带有窗户的。那2个卫生间呢也都在卧室那一边，那主卧呢是有浴缸跟淋浴同时存在的。那我们看到这个门口这边呢会是冷气机所在的位置啊，然后看到这个标识呢就是蒸汽衣柜了。然后我们看到的是 B6 户型看出去的景观，那基本看到的呢都是北面的山景，然后看到麓湖还有东面的城市景观。那 B7 户型呢是东南朝向，那室内面积呢是1083平方英尺，那室外的空间呢是有707平方英尺。那2间卧室呢在客厅的两边，那卫生间呢也是一边各一个卫生间啊。那这个户型的客房呢就是没有窗户的。那景观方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东面的城市景观，然后还有一些 Central Park 的树林景观，还有南面 Fraser River。那我们这边也提一下，那城市景观呢，目前呢是有3栋正在盖的大楼啊，那像是之前 Bosa 的 Central Park House 啦， Anthem 的 Nouveau， 还有 Polygon 的 Perla。 那我们再看到的是3房单位 C4 Plan 西北角的单位，那室内面积呢1312平方英尺，然后再加一个超级大的户外空间呢，有1166平方英尺。那3间卧室呢均在整间房的右边，那一整个客厅呢都是大面积的玻璃窗门，那阳光应该会是非常充足的。另外我们看到大门的旁边呢是有一间 powder room 的，这样一来呢，客人呢是可以只使用客厅的卫生间就不需要经过卧室去上厕所了，那私密性呢会是更加的好。那我们看一下北面的景观，也将会是非常开阔的视野。那目前呢是有一栋已经盖好的建筑在 Greenhouse 的正后面，但是呢高度呢是没有到38楼的，那所以呢这个户型38楼以上呢，这个视野呢会是非常好的，那可以横扫整个北面的山景。那远处呢还可以看到 Brentwood 的城市景观那西北方向呢，也可以遥望温哥华 downtown， 还有一点的海景。
还有部分的 Central Park 的绿地公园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是 C6 户型，那也是一个3房单位啊。那室内面积呢是1302平方英尺，那阳台呢比其他户型稍微小一点了，那就是408平方英尺，有3个卧室，2个全卫加1个半卫。那朝向呢是正西，那景观来说呢也是相当开扬的。那看出去呢一大半呢都是公园绿地，那还有远处downtown的景观，还有一点的海面呢。那最后是我们的 C5 户型3房加蛋，室内面积呢1315平方英尺，那再加一个708平方英尺的大露台。那跟刚刚朝北的户型一样啊，那所有的卧室呢都在一边，客厅跟den呢跟书房呢是在另外一边的。那同时大门旁边呢也有一个 powder room， 那客人可以使用。景观方面，西南朝向呢就是可以看到整个 Central Park 的森林绿地啦，那是最直接的大氧吧。那远处呢还可以看到一点 Fraser River。 那像正南方向呢会有一些城市景观，那除了现有的楼房之外呢，那对面呢也有2个正在盖的高层公寓啊，刚才有讲过 Perla 跟 Nouveau 的。好，那再看一下 Penthouse Collection 方面呢，那户型的装修和用料呢，基本上和 Panorama Collection 的这个 Syrah Color Scheme 呢是非常的类似的。那但是会多了这边一排的柜子，再加上这边呢会是有一个酒柜 Wine Cellar 的。那至于 Penthouse 的户型呢，如果观众有需要呢，可以私信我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一起看一下 Vista Collection， 也是分为有2种色系 Crema 和 Grigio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就是在它的厨房这边，那基本上呢也是跟之前的项目的是一样的这种设计啊。那大家有兴趣呢，也可以去我的这个 Oasis 的这个影片呢看一下详细的介绍。但是呢这次有什么不同呢？不同的就是呢，它所有的电器，厨房电器呢都是 upgrade 成了Miele 电器。那1房户型呢配备的是24寸的package， 然后2房或以上的户型呢用的是30寸的 package。 那如果想要了解更加详细的资料呢，那大家可以观看之前介绍 Oasis 的影片。那 Vista 户型的楼底高度呢也是9尺高啊，那除了厨房呢都会有 drop ceiling 之外，那全屋呢会铺设 laminate 的木地板。那蒸汽衣柜呢是只有3房户型呢是可以有一个 optional 的 upgrade 的选项，那价格呢是2300，那一样呢也是带有冷暖气供应的，也会提供这个智能恒温器给大家使用。那洗衣干衣方面呢，同样采用的是 Miele 的品牌。那阳台的设置呢也会跟 Panorama Collection 呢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Vista 户型方面啊，那4到37楼呢都是同样的户型，每一层呢有8户，3个电梯。那基本上所有的阳台尺寸呢都是非常的大呀。那包括有一个1房的户型502平方英尺加大阳台250平方英尺，是正北朝向。那还有一个1房加书房的户型581平方英尺再加223平方英尺的室外面积，朝东。那一共有4个2房户型。那 B1 是个小2房672平方英尺再加超大的露台642平方英尺，东北朝向。那 B2 户型708平方英尺加超大室外露台591平方英尺，是东南朝向。那 B4 户型室内是813平方英尺再加上273平方英尺的露台，是正南朝向。那 B3 呢是最大的2房户型，那室内面积呢是845平方英尺再加上347的户外面积，正西朝向。那 Vista 呢还有一个2房加客房的户型 B5， 那室内面积呢是930平方英尺，然后再加超大的室外平台660平方英尺，那是西北朝向。那3间房间呢都带有窗户，只是客房呢是没有衣柜的，那不然就是妥妥的3房单位了。最后是3房的户型，那室内呢是1015平方英尺，再加一个特大的户外露台是715平方英尺，是西南朝向。好，那最后呢来讲一下价格还有优惠方面Panorama 户型的2房呢是
High 160万起。3房呢是210余万起。那 Vista 的户型呢，1房是70余万起，2房是95万左右起。那3房呢是 High 130万起。那预计的成交时间是2028年年底左右。预计的管理费呢是6毛7每平方英尺。Deposit 方面，一共是20%，分4次支付。车位方面，所有车位均为 EV Parking， 那是需要额外购买的。那 Regular Size 的车位呢是47500起，较小的车位呢则是39000起。Locker 方面呢也是需要额外购买的。Standard 的 Locker 呢价格是6600， Premium 的 Locker 价格呢是9600。那目前呢开发商呢是有推出早鸟的优惠。那1房呢是有5000块钱的 credit， 2房呢是有8000的 credit， 那3房呢只是有1万 credit 啊。Panorama 以及 Penthouse 的户型呢都有2万的优惠，所有的户型呢都有额外3000元的 locker 优惠。好，那这期视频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你们喜欢这次介绍的楼花项目呢，也欢迎 share 给你们有需要的朋友或家人观看啊。这次项目呢马上就会开始发售了。那目前呢已经是在开始写那个 street request form 的那个心仪户型的一个选择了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欢迎跟我联系啊。再次谢谢大家的观看啊，我是 Artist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吧，拜拜。